又到我们的表演时间了啊！当然了，接下来会是让大家在过去的这一年常常看到的一组个组合，对他们也充满了越来越强烈的喜爱感，活力四射，元气满满，也可以说是亚洲最具青春正能量的偶像团体了啊！我想他们的自信的笑容和为大家送去的温暖和力量，都是让我们印象非常深刻的。所以呢，接下来呢，我们有请 SNH 48给我们带来全新单曲《新年这一刻》。谢谢，谢谢 SH48，谢谢你们给我们带来精彩表演，谢谢，辛苦了，谢谢新年的氛围啊，不愧是很多。